向上一步一步，向下一步一步，徘徊台階中，天國沒有引導，向上一步一步，再向上一步一步，中國末日之路漸漸學會誠心禱告。我反思目前為止，人生有咩值得在意？係某段故事，定某某好種句子，處於水深火熱不容易，去度光陰幾次，令我緊閉嘅雙眼不斷睜開睇。點解呢個世界有錢親情可以販賣？對住你最尊重嘅人大開殺戒，金錢在作怪，資本主義利誘佢無情無義，這啲富人一生倒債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又何須太急將人踐踏職場官界地位，要錢就犯賤。黑你幾個抽籤恒生指數升跌，又值幾錢值得你去冒險？黃金遍地其實佈滿屍骸，每日諗嘅喺個社會佔一席位，每條屍體嘲笑緊你執迷，爬得高着得威，紙醉金迷散金光。有人為咗生存為咗利益，有人為咗三餐含受壓抑，有人自願身心示愛照睇風景，有人就足夠信念把身一橫賭上一齊去拼搏至發覺。請準備鈔票，搶奪自由嘅時間，不再話下嘅代價，奉獻咗一息年華，是否感到可惜，感到不值？天高海闊，珍惜不夠誰來，夠誰來？夠花開花落，不可拯救花瓣吹散記憶風花，只感慨愛得不夠，珍惜不夠，一切變得罕有，擁吻空氣不足夠。離開地牢先發覺，當天天空嗰陣美得風騷，街沒屏風，冷氣車滿布，甜的空氣終於吸到路人相擁抱，過得可好可坦蕩跳舞，花香平原滿布，這天不用懊惱。